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今天来看到《Life》杂志2月份 Unit 9第9单元的文章，它的标题是 What are hiccups and how do we stop them？ 什么是打嗝？如何让它停止？我们这里要看到的这一个单字 hiccup，它叫打嗝，跟我们一般讲的打饱嗝、吃太饱那不一样。吃太饱我们是用 burp 这个字 ，B-U-R-P，burp 这个字当做动词是打饱嗝。好，那我们这里是讲 hiccup。好，那这个字 hic 就是因为我们在打嗝的时候会突然间发出那个 hic 的声音，好，所以 hiccup 打嗝。我们从第一段的部分开始来看。Hiccups can happen without warning and are experienced by most people at some time in their lives. 可能会发生，这里的 without warning 先把它画起来。字面上 without 叫没有， warning 叫做警告，所以 without warning 两个字没有警告，那我们中文就会翻作毫无预警。毫无预警的意思就是突然间发生，所以基本上这个地方的 without warning 它就会等于 suddenly， 就是突然间的意思。等一下我们会在这个地方 suddenly 有没有看到同义字，它就在换字了。打嗝会毫无预警的发生，会突然的发生。and are experienced by， 好，这边看到 are experienced by， 它这里用到了被动语态。experience 这个字它当做动词的时候，而且是一个 VT 哦。我们今天学 experience 当名词叫做经验，那这个地方当做动词的时候，你就可以翻作经历。它会被经历 by most people， 大部分的人都会经历过。再来后面的some point in their lives， 在人生中的生活中的某个时刻，这里的some points， 好，那这边 point 就有时刻，你也可以说 at some time， 好，那就翻作某个时刻。那这里的 in their lives 就翻作生活中的某个时刻。Luckily 这个地方有个转折，那当然也可以等于 fortunately 这个单字。Fortunately fortunately luckily 它跟 however 有点像，都是在转折。好，但是我们今天如果用到了 fortunately 或者是 luckily 的话，你就知道它后面加的就是好的事情了。They can go away， 这里画起来 go away 字面上走了，那它就是消失 disappear 的意思。开始慢慢练习用英文去背英文，好，所以要多练习同义字。Sudden as， 这里用到我们课本学到和点点点一样的怎样，就跟他们出现一样的突然，他们出现很突然，消失也是会很突然的。好，所以你看到这个地方再看一次哦 ，suddenly 这个字它就是 without warning 的意思。Go away 它就是 appear 的相反 ，disappear 叫做消失 ，appear 叫做出现。And although they can be quite annoying， 虽然很烦，好，这里的 annoy 加上 ing 之后变成形容词，那就是恼人的、烦人的、令人不愉快的意思。They are usually harmless， 好，那一个对比对照，但是他们都是 harmless， 无害的。我们之前有看过 less 结尾的字就是没有的意思。好，所以这篇文章的重点会告诉你们说，打嗝它是第一件事情，它是突然间出现的。再来第二个，它也会突然间消失。第三个，它们是 harmless 无害的。接下来第二段 ，But why do we get hiccups？ 可是我们为什么会有打嗝呢？Well, between your stomach and lungs lies a muscle called the diaphragm。他说，在你的 stomach 这个字叫做胃。And lung 肺，我们的胃跟肺就是胸腔跟腹腔之间有一个 muscle， 这个字叫做肌肉。那 called 这个字特别先画起来，叫做这个地方它原本是 which is called， 我们通常在高中英文里面就会把 which is 两个省略掉吧。那你就记得 called 这个字，它本身就是 pp 做形容词用，那我们就会把它中文就会翻作叫做点点点的。叫做 the diaphragm， 这个字比较专业的单字哈，前面 dia dia 念 dia ph 发辅的音，好，所以 diaphragm 这个 g 它就不用发音，好，所以念作 diaphragm 它是横膈膜的意思，好，算是在生物里面蛮常看到的单字 diaphragm 横膈膜。
那我们要特别注意一下这句话的它的 SV 的部分哈，它真正的主词其实在后面 ，a muscle called the diaphragm 叫做横膈膜的肌肉，这里是我真正的主词。Lie 这个地方才是我的动词，那前面的 between your stomach and lungs， 你看到 between 这个字叫做在点点点之间嘛，它本身是一个介系词，那介系词加上名词，它这个地方是一个副词，所以这是我们地方所谓的地方副词为首的倒装句。同学我们先可以看一下右边的部分，在39页的地方，好，来第一个，这个就是在高音里面有一个比较难、比较特别的文法。地方副词的片语搬到句首的倒装句。通常如果我们的主词它带有比较长的修饰语，或者是你要强调这个地方副词或者是地方副词片语，那有时候它会是长得像介系词加上名词，我们叫介片、介系词片语，都会形成倒装。那你要记得它原本我们是 S 加上 V 主词动词之后，再加上一个可能是 ADV 嘛，地方副词，有可能是介系词加上名词。这个时候来仔细听哦，我的动词放在中间不会变，但是我把前面的主词跟后面的地方副词或者是副词片语，把它前后对调。记得动词在中间没有变，我只把前面跟后面对调，就会变成这样子的长相了。好，所以然后特别注意一下，中间这个动词啊，它也不是随便的动词都可以。通常第一件，它一定是一个不及物动词，所以 be 动词会成立。那这个地方的动词呢，它通常第一个，它可能跟来去相关 ，go 啦 ，come 啊，或者是我们讲的谓语的话，三个主动 stand、sit， 或者是 lie。像 run 啊 walk 这种不及物动词，所以小心这个地方它一定是一个 vi 一个不及物动词。如果是及物动词的话，那种 svo， 那我们这个情况下它就不会倒装了。好，这第一件事情。再来第二个，这个动词它本身我们现在就现在式，过去式就过去式。如果是现在进行式，如果是进行式的话，我们也是不会倒装的哈。所以像我们刚刚课本句子看到的，它原本是 a muscle called the diaphragm lies between your stomach and lungs。那你把前后对调之后，好，看到这边绿色笔的部分 ，between your stomach and lungs， 好 lies a muscle called the diaphragm。那这种在学校考试段考，如果考克漏字的话，他就最喜欢考 lie 这个字，到底有没有三单要加 s？ 记得 B 永远看 s。主词、动词，动词到底是怎样看主词？所以不要看到前面的 learn 它加上 s 就以为是复数哦。我真正的主词是在后面的 a muscle。好，那既然 muscle 肌肉它是单数的，所以这个地方同学我们看到 lie 三单就加上 s 了。好，再来它其他的地方还有讲说，比如说我们看第二个例子 ，In the forest walk the man， 男子走在森林里面。我这句话原本的主词是 the man。Walked in the forest， 那我把前面跟后面对调了。In the forest walked the man， 好，这个要常看到，这个我们在课本的时候也会看到。好，但是要特别好，你这在国中的时候学过。那但是如果今天主词 he、she、it， 好，是一个代名词的时候，那这时候我们不会倒装。所以你像这句话，他站在山丘上面，他原本是 he stood on the hill。照理说的话，我们是前面跟后面要对调，对不对？可是这个时候会产生一个问题，就是英文不喜欢 he、she、it 这种短短的代名词丢在句子的最后面，我觉得这样子太弱了，觉得这样子一个短短的代名词太孤单了，所以不会有这样子情形。那怎么办呢？我们就会直接把这个你当然是想要强调这个 on the hill 嘛，那直接搬到前面去 ，on the hill he stood。On the hill he stood。 好，所以这个地方要特别小心，就是你用语感的话可能会比较没有办法有 feel 哈。那这个时候你要把句型的观念带进去。那我们常常讲到比如说这是我们在国中学过什么 Here you are。 好，看这 you 在代名词也是放中间嘛， There she goes，对不对？你看这个 she 也是会放在这边。好，但是如果是 here comes the bus 的话， the bus 它就要跟前面的那个互调了。好，所以这个文法要特别小心一点点。好，那我们继续回来看文章了。
他讲说，有一个横膈膜，对不对？好，然后你看到这个地方，muscle，我们在写篇章结构的时候要特别小心啊。有些同学跟的不会分啊。那如果你用国中方法说，是什么不定冠词的，是定冠词，有讲跟没讲是一样的哈。你可以这样记，如果加上名词，这是第一次出现。然后第二次出现的时候，我们会了加上名词。这个同学你在写篇章结构的时候就会非常好用了哈，因为如果有 A 选项跟 B 选项，然后一样出现一样的句子哈，一样的名词的话，比如说一个是 a boy，然后第二个是 the boy，都是同样的 boy，对不对？那我们可以大胆预测，而 A 这句话它一定会先出现 ，B 这句话会出现，好，才会后面出现。因为我们讲话的时候会这样子，比如说 I met a boy and the boy was handsome。我遇到一个男孩，那个男孩很帅。好，所以记得这个字，当然它是不指定的意思。那换个思路来想，就是第一次提到的，会是第二次提到。所以你看到这个地方也是一样的道理哦。看，a muscle 它用但是它后面就用 the muscle，this muscle，this the that 会第二次出现。好。Helps your lungs breathe， 它会帮助你的肺呼吸。好，来这个地方看一下结构 ，help 帮助 your lung。好，那这个 help 我们在国中学可能有 help to 原 b， 但是在现代英文里面这 to 我们基本上不出现了。好，所以帮助什么东西做某件事情的话 ，breathe 这个地方要特别小心。我用的是原形动词 breathe in and out， 就是呼吸，好，就是吸气吐气的意思。breathe in 叫做吸气。breathe out 吐气，那这个字要注意一下 breathe 结尾哈，这个地方前面的 ea 发长音的 e 的音，好，所以念作 breathe。继续往后看。However, when the diaphragm loses its rhythm， 那但是当横膈膜失去了它的 rhythm 这个字哈，这有几个字比较发音比较困难一点点，念作 rhythm，h 不发音，好，那 y 就发it 的音，好，所以 re，然后 th 就发 z， 好 ，rhythm 这个字叫做节奏，或者是如果在生物学上面的话，就是规律的变化，它失去了它的规律，失去了它的节奏了。Spasms 这边都有一些医学的名字 ，spasm 这个字叫做抽筋、抽搐的意思。它就会抽筋了 ，and forces the void box in your throat to close， 就会迫使喉咙里面的 box 声音箱子不对，它就是喉头的意思，让你喉咙里面可能就那个开关嘛，让那个喉头关起来了啊。那这边小心这个文法 ，force 受词后面要放 to 原 be。This creates the embarrassing hic sound， 那这就会创造出这个令人尴尬的基本单字哦 ，embarrassing 令人尴尬的 hic 的声音了。This spasm 那 spasm 这个地方你会发现，刚刚 spasm 它是三单加上 s， 它可以当动词。那这边的 spasm 它也可以当做名词。好，这些抽搐、这些抽筋的动作 can be caused by， 有可能是什么所造成的呢？接下来开始讲原因喽。Eating too much too fast， 吃的太多，吃的太快。好，再来继续看右边 ，sudden temperature changes， 突然间气温的改变。Spicy 这个字叫辛辣的、会辣的食物。Soda 汽水。Laughing 你突然间笑或者是哭啦 ，and even stress or excitement。当我们说刚刚前面是物理性的，对，那精神性的话 ，stress 这个字叫做压力。Excitement 兴奋。好，当你觉得很兴奋的时候，或者是觉得有压力的时候，都可能会有突然间打嗝的情形。好，所以这边是讲原因。好，最后面那应该就开始看得出来，他要讲结果了哈，你的解决方法。好，所以这也是一种很经典的 problem solution 的文章。我先点出问题，那讲出问题的原因跟细节之后，就要讲解决方法了。So how can we make hiccups go away？ 那如何让打嗝消失呢？Hugging your knees tightly to your chest， 那抱着你的膝盖 ，hug 这个字当做动词的时候就是抱或者是拥抱，抱着你的 knees 叫做膝盖，紧紧的抱着 tightly 这个字这边当做副词用，就是紧紧的 to your chest， 到你的这个 chest 就是胸膛的意思。Breathing into a paper bag。
套住指台呼吸。or holding your breath， 来这3个字画一下 ，hold your breath，hold one's breath 就是憋气的意思。For a short period， 好，短时间当然不能一直憋气嘛，好，就是稍微短暂的憋气 ，can help your diaphragm get its rhythm back， 好，可以让它的规律找回来。Sipping on ice cold water， 或者是来，这是我们课本的单字 ，sip 这个字叫小口喝，坠饮的意思，小口喝冰的水。而 biting on a lemon， 好，这个我没有试过，就是咬柠檬 ，can also bring a quick end to hiccups。来，这个片语画一下 ，bring an end to。bring an end to 其实就是结束 end end 啊，只是这边的 end 它当做名词用，然后快速的终结打嗝。However, if none of these measures， 那如果刚刚讲的这些 measure 叫做方法或者是措施，要特别小心 measure 这个字念作 measure。measure 如果我们比较熟悉的是 measure 如果当动词的时候叫做测量，但是这边不是，这边是当名词用，因为你看 these measure 它也加上 s 嘛，它就是方法措施的意思。你也可以用 step 这个字，步骤这个字，好，所以你可以说 none of these measures， 或者是 none of these steps， 好，这些措施里面刚刚提到的 none 啊，没有一个是有效。work 这个字当动词的时候，就是行得通、有效。那怎么办呢 ？Don't worry， 不要担心。为什么不要担心？来，这个儿子圈起来，要能够从文意判断出来，这个儿子是因为 as hiccups always go away on their own， 因为他们会自己自然而然的消失。好，所以这边的 on their own， 我们在国中学后学独立的、靠自己的，那换句话就是自然而然的，好，会自然的消失。所以后面这个地方的题目应该就很简单，就自己写了哈。他有讲说，你要怎么去来一个片语画一下 get rid of， 摆脱掉。那摆脱掉打嗝，刚刚有讲到一种食物，那同学就直接把答案写上去咯。